全球爱好原始点的家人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是2023年7月16号，张医师线上课程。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张医师分享姜粉泥的妙用，还有姜粉泥正确按推的方法示范。好，张医师，我们现在就开始您的分享。好，那各位你们看老师有没有好光滑的皮肤？是。老师你可以告诉我们你每天都怎么做吗？好，我涂姜粉泥，然后这样涂，然后还要稍微大力哦，然后按。我发现这样几年下来确实有用，脸变光滑啊，那些赘肉啊，还有那个死肉，最后当然要大力搓啊，尤其有硬结肿块要大力搓，它搓完它会肿胀疼痛，然后最后甚至破掉，它流出来之后就变光滑，这个过程中我感受很深，所以也是从我身体上，我发现很多硬结肿块，你按完它会肿胀疼痛，红肿热痛，那就是正常的修复啊，所以我就很确定。要修复一定要有经过这样的过程，甚至破裂流出组织液。那我这样用下来，我发现原始点不只可以把硬结肿块这些，甚至老年斑也会减少，甚至那个皱纹也会减少，然后脸会变光滑。我看外面的美容品没有一样比我们的这个好用，所以我亲身这样经历，我来推荐各位你们好好用，绝对对得起这一张脸。老师，那请问你是每一天晚上都做吗？每天晚上，我现在出来没办法做，因为我现在出来就很懒，回去就想睡觉了。那在家里一定做除非就是很忙，有时候改书改到很晚了那就累了，就不知不觉睡觉。如果没有，我一定做这一件事，变成，因为我发现如果我的脸长得那么像以前这样没有整理这里也一块，这里也老年斑，那这个又有很多皱纹，然后我的那个眼睑是浮肿的，早期是浮肿的那很难看。我说这样很难让大家信服啊，是啊。所以这样整理下来，我确定这样用了下来，真的有用跟没用差很多。尤其你们年纪比我小的，那脸都比我难看的，已经对不起原始点，就要加油了。老师，那你涂每天晚上涂完，你大概花多少时间涂？如果不严重，起码也要15分钟，起码。这样慢慢涂，然后涂姜粉泥还是要用一点力哦，然后眼眶周围都要涂哦，甚至连眼睑闭起眼睛那个眼睑也要涂，要不然眼睑有些你看很多重病，他眼睑也会下垂哦，无力哦。你这样每天运动会有帮助。那如果说牙齿痛，你这样按也会有帮助，从外面涂姜粉泥。我是觉得是这样，因为我之前牙齿也不好，那这几年如果这些我都会稍微加强，大概这样15分钟。那老师，你涂完以后你要洗掉吗？我不洗我觉得那个我们的姜粉又是有机的，你知道可以涂又可以吃的那涂在脸上我是舍不得这样洗掉，然后我就整晚这样。但是有一个很多人不习惯，就它会干，很干，然后干好像把皮肤绷紧这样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试过，很多人就受不了就放弃。我不是，我刚开始就是这样试，然后它干我就不管它，反正然后一段时间我适应了，适应了我早上起来一定运动，运动发现留在脸的时候，你在运动的时候竟然脸会发热。但如果我把它晚上洗掉，我早上再去运动，我脸就不会发热。当我发热，我相信我脸也正在发光。
谢谢张医师的分享，非常精彩。老师，那我们有找到您之前的照片，就是您脸上的黑斑，还有皱纹，还有您的眼角旁边，还有鼻头的那些硬结肿块。然后我们再看老师最近的这个照片，这个一做比对，看得非常的明显。好，谢谢老师。那我们接下去放一个十年黑斑的一个照片，一个是他涂抹之前的，一个是他涂抹之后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分享这段精彩的案例。这个黑斑已经有十多年了，但是我就一直没理会它。有一次好彩就是好彩就学识了原始点，咁我就於是我就用睇到有薑粉泥，我就自己搽薑粉泥。但係就我搽完之後咧，我就輕輕咁塗，即係捽捽佢，就當係一當係等佢慢慢好。但係一經過一個月之後，完全冇效，所以我覺得有少少放棄咁咁，即係放棄咁嘅感覺。直到2019年9月嗰陣時候咧。老師在美國回到來時，他說他的鼻息肉就有，就以他大力這樣塗，即是大力這樣捽他呢，他就於是他就沒有了。於是我就不放棄了，我就繼續用老師教導的，我就大力將那個黑斑度大力捽他，捽到他直到發熱，發熱的感覺。於是兩個星期之內呢，我的黑斑完全冇曬啦，直到而家都冇任何嘅跡象，冇翻曬。多謝老師。他說他臉上的黑斑有十多年了，那大概有2.5直径大，他一直也沒有想處理它啦。學了原始點以後，他就試著用薑粉泥塗在患處。那麼他是從2019年9月開始。涂姜粉泥，他说姜粉泥在患处涂在患处以后，用手大力搓揉患处，需要加一点力，直到患处有灼热感才停止，来回三次，每天涂一次，连续两星期，脸上黑点退了90%多，有一个一元大面积只剩下一小点，效果很理想。好，下一个。他的这个反思跟心得非常好，因为他之前哦，他没有很用力的涂，他没有很用力的搓，所以他曾经做了以后他失败了，他就觉得那没什么效果。可是他又再去看张医师的鼻头他就再看一下，他又很有信心了。他说原来呢，除了涂以外呢，要给热源，还要大力搓揉。所以刚刚前面那一段他写的是他有大力搓揉，他才慢慢好起来的。所以他重新用大力搓揉，结果就有效果出来了。因为大家都以为就这样搓就好了，其实都没有办法把热源送进去。那用力搓姜粉泥，淡化斑，还会淡化你，还会让你脸上的肉瘤都会没有了。哦，他这句话很好哦，一切成败因人而异哦，只要不放弃，能坚持用对方法，一定有效果。而且他的意思，他建议说，他以前是涂来回三次，其实你可以多几次，多几次，那效果就更快了啊。好，我们看完了这个十年的黑斑，就用姜粉泥这样涂抹，就黑斑不见了。那我们下面还有一个更精彩的。就是一个肉瘤，那这个肉瘤也消失了。我们现在看这个图片，这个在之前跟之后，这个是陈经理。我们现在来分享这一段。好，陈经理的肉瘤，哇，来下一张。
来看看陈经理这一个肉瘤大不大？大。他这一张我那时候还是2020年5月的，你看哦，他这里有很多黑斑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这一张黑斑有没有不见了？这个黑的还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了吗？这个大肉瘤不见了。下一张，好，这是我拍它的厚度了，哦，它的厚度有多厚啊？这什么时候有的我也不知道，什么时候变这么大的我也不知道。突然有一天我洗脸的时候一摸，哎，什么时候这边多一块？因为照镜子哇，不知道，而且越来越黑，越来越黑。那时候我正在台北，那请问老师，老师，这个就跟我这个一样。好，那我知道方法了，我就开始用姜粉泥啊，基金会有姜粉泥，用姜粉泥每天搓它、揉它、挤它、蹂躏它、折磨它，啊，折磨到后来出血，我也不怕，反正就没事就挤，没事搓姜粉泥就什么搓着挤。各位，什么时候消失了我也不知道，就没有了。你看，连印子都没有啊。如果说掉下来有会有个疤，对不对？它没有了，还是有一天小孙子说：“爷爷，你这个东西没有了。”哎，真的没有了。我就是先用姜粉泥这样子用力搓，用力用力压啊，我用我洪荒之力啊，然后这边发热痛啊，那我掌握住不要把它戳破啊，就是然后我就在捏挤压，反正就折磨它的蹂躏它的。我就记得老师一句话说：“要蹂躏他，要折磨他。”啊，我就开始蹂躏，没有。啊，陈经理，我是真实看到他在台北那个黑色的肉瘤，我说他惨了，他长得比我鼻子还大，我那内心啊，所以我说他怎么会长到那么大啊？已经快修成正果了啊！那在台北，他也问我说，我才是坚信呐、啊，那个岩石点一定有用，就是你遇到这种哦，你就是大力去按它，但是那个过程中真的，它周围一定有体香，你不要怀疑，那我只要有长出来的哦，一定会找到特别痛的点，那痛的点你们还是要用力哦，你们如果这样戳哦。涂哈，我告诉你，涂10年也不会好。我的鼻子啊，也不是曾经也有努力过啊，涂一些什么什么都没用的，少掉一个力量，就是要大力。好，那陈经理他刚刚也讲了，他戳他、捏他、揉他、摧残他，直到他受不了消失为止。他受不了，他自动消失了。哦，那什么时候消失他也不知道。其实我这个我知道，我这里差不多10天左右，10天左右，我这里其实你看到的这个凸出来好像比较严重，事实上这一块食肉更加严重，那个已经5年啊，一小块好像一个指甲片这么范围。那是完全没有感觉的，我那个脸这里是没有感觉的啊，硬邦邦的啊，看也看不出来，因为它是平的，所以你们不觉得严重，但我知道那个已经死掉了，原来我大片的面积其中已经有一块坏死了，所以人家说成住坏空嘛，什么东西都会坏掉，我也知道我正在败坏中，但这一个是经过2个多礼拜差不多半个月左右，哎，竟然揉到最后也是有痛点哦，一定要大力。它这个哦，硬结肿块哦，一个要点就是要大力进去。那大力压到痛点的时候，我发现那个死肉刚开始有变化是怎么样？周围开始肿胀，然后越来越肿胀哦，本来是平的哦，哎，肿胀起来，然后会痛。然后痛再一段时间它就破了，哎，哦，所以我才终于发现这两个的好，所有的过程都一样，都会肿胀疼痛，所以这也让我知道乳癌患者
他你看他硬结肿块，当你们他还没有破的时候，你们去找到他的压痛点，稍微大力，一定还是要有这种力量进去。那因为他从来没有被这样摧残过、蹂躏过啊，所以经过按推完，他回去会肿胀。然后肿胀一般患者，如果你没有解说，他以为你把他揉坏了，他不会来找你。那从此他的本来可以好的，就从此断了，断了。你看，也是原始点一路做下来，我们才终于找出这种规律来。那找出这种规律啊、哦，我今天在看这两个影片哦。陈经理当然不在话下，他那个比我大，他也搓好，这个。所以我说，如果有效的东西，有效的东西不只适用于我，适用于陈经理，任何人。那今天啊、那个我们的志工这个黑斑啊，又再一次证明，那即便他那个黑斑是平的嘛，哈、哦，那个颜色很深，他刚开始涂也是没效，为什么？没有力道进去。昨天我们一个志工哪一位啊？哦，牛皮癣，我们一看就知道那个一定有问题。我有没有？我昨天只有讲一句话，你帮我揉揉看你是怎么涂的。他说我有啊，我很用力在涂啊。他揉对了吗？他有在看，你有看到他揉对了吗？他的揉法跟我一样，差太多了。他是在表皮搓的，然后很用力在搓的，按进去一定要有力量进去，然后搓到大家，你们刚刚听分享，搓到最后那个皮肤甚至有热，我这里也有热，我这里也有热，搓到最后有热，还没有运动，还没有照，光这样涂姜粉泥十几分钟，这个就会发热，它最后发热还肿胀，你有发热吗？这一点，这一点没有是吧？是没有，没有。好，他直接说啊，所以哈、哦，时间那么久，你看他那个是小 case。他也不是重病，你知道？他不是重病，你们要有一个概念。如果不是重病，他体力还不错哦，那就是手法很重要。你们有没有注意？原始点就是这两个关键点，一个就是按推，一个就是热源。那两者在皮肤病是可以结合的。那如果他体力很好，涂姜粉泥不会好，一定出在哪里？按推。他没有，他已经原始点都是按推，然后要稍微有一点力道。你看我们来不是按摩院了、啊，来这样推了，不是从来不做这种事的。那但是他就是在表皮，我认为是这样，是吧？所以我认为他是一个很好的案例。我昨天看，然后好不好？那个刚刚那个分享他很讲得很对，他刚开始也有图啊。但他没有用力，结果用一段时间他就没有信心了、哦、所以他在看我们的影片，最后他懂的时候他就好。所以我讲到这里、哦、其实他自己就可以好了，我相信已经不是，你看比他严重的都可以好。那我也要很感谢就是分享的、哦、那个这个黑斑、哦，那你看我的黑斑其实也有消掉很多，我以前脸是不能看人的，早期那个很多都开始败坏了，然后以前也没有保养，那有保养，哎，我发现真的差很多。然后你看现在陈经理，他其实脸是光滑的，那个消掉，你们注意哦，他那个消掉之后哈，我惊讶的就是哈。消掉的是没有痕迹的，你看我这里有痕迹吗？也完全没有痕迹，它跟你把它剪掉或是怎么样，那个是完全不一样，它好是真的好像脱胎换骨重生的那种感觉。它那个脸、哦、现在会发光啊，我脸，所以用姜粉泥，你看我脸、哦、还是有一点发光的那种、来这里、哦、被你们这样那个哈、哦，然后呢，我已经那个按有一点
光哦有点暗淡了，我回去我准备再加强一下啊。但对皮肤病我这个是深信不疑啊。其实以牛皮癣来看哦，现在中西医我认为还是没办法一样，但牛皮癣我们已经做出很多案例，包括台北前一段时间也有发表一个，那个也是很严重，那个也去西医，好像越治越严重，然后走路也开始行动开始迟缓，然后好像不大能那个，然后整个皮肤痒，然后全身的，他认为他没办法，然后有一次他就上网打牛皮癣，哎，看到原始点，然后他自己感觉了，这是他唯一的希望，因为病人总是想找一条路嘛，啊，有一些说啊，应该是没用的，你看西医这样治疗那么久，然后他们就在讨论中，好，这一次就把当做死马当活马医，就这样来基金会，那基金会叫他先生，他先生也很认真学哦，因为他不可能天天来啊那么严重，然后帮他涂也是大力哦，稍微大力，然后他先生学得很快，然后一个多月哎就改变很大了，然后他腿也有，他腿哦，他先生说我帮你涂全身，只有腿你自己涂，谢谢。啊，结果一个多月之后，他唯一没有改善的就是腿，为什么？他涂其他部位我们都很认真涂嘛，要用力，啊，不是，他涂腿是一边看电视，然后一边这样，然后是啊，涂都没有用什么力，然后他反正他也一样化葫芦，结果一两个月有用心跟没用心，哎，就差距蛮大，然后他最后又跑来基金会，为什么我也涂？我的脚是不是比较严重？啊，大家都以为我的最严重。啊，但是你们是不是身体恢复会比较快？事实上我们都知道哪有这样，然后我们问他你怎么涂的，他说他就看电视，我也很认真，他涂很久哦。我这时候我叫他先生，你涂身体的方式，你涂他的脚哦，我们志工也交代，再隔一个礼拜哦，那个脚他回来就改善很多，然后他说我知道怎么回事了，所以都是一样的，要用心啊。好，老师刚刚有志工在问说，像老师在弄鼻头的时候，还有陈经理在弄这个，还有杨广生，你们在摧残他之后，你们有用灯罩啊或者吹热吗？有需要吗？有志工在问。这个问题问的好。我觉得哈，我们那个是小粒，不是像乳癌那个爆掉了。好，那这么小粒要不要灯罩？你们觉得呢？第一个，我刚刚有讲一句话，原始点它诊断很重要。第一个，重病以热源为主，轻重症以按推为主。我这个鼻头是重病还是轻重症？啊，我问你们啊，认为我是重病的举手，你们不敢讲是吧？即使是也不敢讲是吧？我重病吗？没有啊，那我没什么病痛啊，对不对？那就是轻重症，好吧？大不了把我列为轻重。那轻重症应该是以按推为主还是热源？那个按推就够了啦。其实重点在大力搓揉啦。要不然你看我们几个讲下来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你热源一直涂好得了吗？好不了，反而是到最后有一点怎么样力量按进去，因为我们那个是小块，根本跟热人也不会消耗热人，所以这时候局部是以按推为主，然后一定要稍微用力一点，所以按推为主，哎，热源涂姜粉泥是，我认为啦，有帮助，但帮助没有那么大，是按推的成分大。我个人的对这个
硬结肿块那个局部小的，我的体悟是这样。大面积再说，那如果是重病患者，当然就要大面积的涂了。所以我这样回答你们了解了哈。好，所以老师你可不可以这样说，就是说像轻重症，这些都是轻重症嘛？对，那就是以按推为主，所以其实按推又用了姜粉泥这样的力度就足够了，对不对？足够。但是如果遇到他是重病患者，像有些乳癌都爆开的，对，或者他这个大面积，你那个就不能够太过用力，万一挤出来，然后流血流过量，就有生命的危险了，那这个就要很小心。那种就用热源给的比较重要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这样说哈。是以热源为主，以热源为主。那按推为辅，这样大家就没有疑惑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姜粉泥的妙用分享到这里，我们接下来我们请张医师示范姜粉泥正确的按推方法。好，张医师今天要为我们示范姜粉泥按推的正确方法。那我们亲爱的这个姜粉泥，大家看一下，大概打出来的姜粉泥的这个浓度大概是这样。如果是干一点呢，可能搓就是太干。那今天这个老师，你看这个水姜，我这样觉得很好，可以哈，可以可以，好，这样可以。那我们今天那个示范就请 Alex 来。好，好，好，你让部位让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大家看到哈，好，好，这是他的手。然后在涂之前哈，你看哈，他体力还不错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哈，像他这种局部，如果以单纯这样，但是我知道他身体也有。然后你感觉体力还好吗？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哈。他什么都没问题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还有一些痒，好，我认为大概把它列为轻重症就好。你看他还能来治，当治工种种都没有问题。那这样轻重症是以按推为主，但是因为它面积也很大，实际上差不多热源也是要很重视。那在这个关键点，怎么样让热源渗透进去，让它能吸收，我认为是一个考验。那我们来看看，他也自己涂了一段时间。你先不涂哈，你就示范给大家，你平常是怎么涂的？我的认为呢是自己给自己涂呢，所以有时候在那个手肘那个地方呢没那么方便，我是用手指啊这样推着涂的，就只能这样涂了。记得哦，他你看他的动作这样，对啊，这边也是这个样子了，第二也要推啊，对了，对哈，好，我这个在乳癌患者。也看过哈，我们志工，他们的推哈，我们先把推先讲清楚哈，来你就哈，我们先不以你这个哈，如果说有硬结肿块，他们就是这样，跟他的有没有相似？他一出手，我大概就知道你是不是这样，然后这样很用力这样，对，这个叫这个在表层呐、我昨天教他的是怎么样？你涂姜粉泥，我这样力量就下去了，就好像我们按推，你别看我这样，我这样的力道应该大他很多。哦，然后我这样，然后姜粉泥又滑嘛，然后我这样，然后一点一点的涂，这样的那感觉呢会比较深沉一点，就是那个压的往下压的那个力度会比用手指大很多。所以它一般是比较以表层为主，那你看我揉这个，我们也是大力，摧残它要压下去，那个力道才能透进去，那你在表层效果会差很多，所以会失败的大部分都是在表层涂，那表层你没有把力量稍微用进去，大力搓，为什么要大力搓？就是这样大力，然后不是在表层这样来回。不是求快，这样进去，这样力量，你觉得呢？
这样大，但是是以鸭为主。以鸭为主，好，那这样姜粉泥这样涂就会进去，是啊，脸也是这样。一般哦，涂姜粉泥，我的建议哦，不要少，一定要多。就是你拿出来啊，比如说这个一大片，这样一大片不用省，好，然后就开始整个涂进去，好，这样整片啊，开始。这里哦，涂的过程中它会很滑，那我们很滑的时候，力量还是要顶进去，而不是这样。我建议不要用这样，就是这样顶进去，然后再搓揉。这里应该有一个靠，那里没关系，你就靠在我的脚，没关系，放下来，好。还是要有一个支撑点的，你才能按。我一般按的大部分像牛皮癣都是身体啊，身体它用枕肌床，我们就可以顶进去。那这个也反正你找一个支撑点。那我自己操作的时候会怎么？你比较难操作，但是你就是多回多来回，也许我用个半个小时。也许你可能就要用个五十分钟，因为你自己不好涂，那自己有时间就大，这样力量是不是比较大？你找一个刚开始很滑，慢慢抓住那个药点，这样我就可以顶进去。我现在是用这里啊，这里面积大，你拇指不够力，一般，但是你自己。应该也是可以的，我认为找个角度，方法没有一定，但是就是要在涂的时候一定要加力道。这样涂的过程中你舒服吗？舒服，然后开始有点灼热的感觉。开始有了哈，有没有？你如果不用力。是不会灼热的哦，它这样慢慢就会感觉有热了。你平常有涂到这样发热吗？我没有涂，就是确认没有发热的那个地步。然后呢，我也是虽然我用手指了，但是也是尽量的用力压，然后搓揉，但是呢就没有搓到有热的感觉。是啊，所以表示他有搓，但是力量没有进去。那你们也感觉到哈，牛皮癣好像有一点凸出来，好，那一般有凸出来，一般还是要有一点力量进去。这样力量够吗？现在好多了，比刚才一开始的时候可能比较滑，然后呢就那个力度就没有现在的那个渗力量更渗透进去，是吧？对啊，是它会越涂你看越来越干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它刚刚一很滑不容易着力，慢慢涂力量越进去，它姜粉一定要涂到干，所以你看这样一次下来时间花不少，最好两手互用，要不然你一手会酸。哎，你手就放在我，放松，放到我的脚，好，放松，就这样，你轻松，我也轻松，好的。我习惯用这个啦，这个比较有力量，这样顶进去，而且它面积也大。你这里不会痛？不痛。现在摩擦搓揉的那个感觉就越来越大，可那个有点干了之后，是哈、是
那还有感觉热吗？有哦、有那个热也越来越深入。有没有听到？它是越搓揉热越深入，慢慢渗透进去，这样。你看，我现在用拇指你去感受，这样的力量跟刚刚的，是不是有差了？是差很多。那个手指的第一那个力量有一个限制，而且呢，那个手指头呢，那个接触面没有那么大，所以你搓的时候呢，那个摩擦的那个感觉没有那么深，没有那么那个灼热感也开始少。你看、哦，所以他又点出一个工具的重要性。因为他一般都是用拇指在搓揉，所以我知道，哎，这样搓揉力道是不够，是不够。啊，你现在这样就比较出来了。是，我知道了，真的。知道了。啊，是的。啊，现在这种感觉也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跟你搓揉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对。啊，这样就决定胜负了。然后你看哈、哦，我慢慢涂哈、哦，这个姜粉泥有没有越来越干？没有。所以一定要涂到干。我们之所以会失败就是这样了、啊、简单讲，那这个再涂再久都没有效，插在这里，然后时间如果不够，那个热、哦、不会一直渗透进去哦。你有时候时间不够的时候也会这样，你等一下你慢慢讲你的感觉，我慢慢搓，你慢慢感受、哦、那种再跟大家分享，现在那个姜开始差不多快干了，快干了。好，我差不多一遍也快完了，你们因为我怎么知道完了？因为我这里都快干了，本来很湿，你们有没有注意？这里干，它这里也干干的。那干干的哈，有一个哈最后的收尾，我先帮它涂完。最后的收尾，你还是要把它搓一搓，把那个姜屑皮屑，啊，这样这个动作也要那个好，还有一些已经粘得很久，你可以再用一点点姜粉泥再涂一下，把那个屑这样涂下来会比较快，好啊，这样也可以，但这种动作它很舒服，一般啊，如果在收尾哈、啊，这种你感觉呢？听起来很好，很好，对，很舒服。有没有听到？刚刚是用力，那在收尾的时候，那个皮这样搓，它皮也会稍微热热，舒服，蛮舒服的，是吧？是这种感觉啊、哦。现在那个灼热的那个感觉还是持续的在里面。对，它表皮变得很舒服，现在在舒服，有一点类似我们按推完舒缓那种感觉。那你看哈、哦。皮肤是不是都变干了？这个叫第一遍。第一遍。啊，三遍下来，它很肯定是渗透进去的，所以它这样的修复就会变快。嗯，你这样了解，你应该没有做到那么彻底吧？哎，应该是这么说。你现在做完的，我做完的感觉跟你平常做的感觉差在哪？我之前呢是就好像刚才说的，主要是用那个大拇指，然后呢是用力的那个按着那个患处，然后呢推那个姜粉泥，但是呢因为呢那个力度不够，所以呢一般呢涂完第一遍呢，那个表皮肤呢还是没有任何的那个热的感觉，那灼热的感觉，但是现在呢张医师给我涂的时候呢。第一遍的已经那个热的已经很明显的出来了，然后呢，如果要再涂两遍、第三遍的话呢，肯定的那个效果会更好、更理想。好，那你的热有没有感觉慢慢深入那种感觉？随着时间有，有，因为呢特别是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因为那个皮肤比较滑，因为他刚把那个姜粉泥涂上去的时候呢。表面是比较滑，不容易受力了。但是呢，那个在搓揉的过程里面呢，那个姜粉泥慢慢的干掉，慢慢被那个皮肤吸收了之后，就是推进去之后呢，然后呢，那个摩擦的那个力度大了，然后呢，那个热就越来越明显，越来越大了。
然后呢，现在呢，虽然我们已经涂完了，然后呢，但是那个热还是持续，然后呢，慢慢还是继续渗透在皮肤里面。好，大家有听到，其实这个都是在修复。啊，如果你要再加强，还可以用灯罩，就这么。那这个热，因为你它浆还是留在表层，你虽然看不大到，但是还是有浆的余威在。那你在照的时候，它那个热还可以继续渗透，那它一定要渗透到里面，那再这样修复才可以。要不然你如果热只是在表皮，那效果很差。是的，差别在这里。是因为那时候呢，我呢涂完之后，就算涂完三遍呢，因为呢那个浆没能够涂到那个皮肤里面，所以呢。那个热力，就算表面有那个热度，感觉到那个灼热的那个感觉，但是很快呢就消失了。后来呢，我发现了这个情况之后呢，我有试图用那个加那个保鲜膜，然后呢也是在上面再加红豆袋，但是呢那个效果还是不明显，不理想。跟现在呢江医生的这个一遍的那个涂抹呢，完全就不一样了。这里、哦、我要补充一点，就是其实重点在按推，因为你要让热渗透进去，你要按慢慢把它揉进去，然后力道要渗透，所以这个是要还是要用心的、哦、有没有进去就好像你在按推一样，你在表层这样也好像很舒服，效果不一定好，你要懂得这样慢慢渗透进去，那这样效果才会好。那张医师，如果说他那个位置、哦、不太容易这么用力的，比如说像 Carol 你来一下好吗？那 Carol 这里有一小块哈、哦是。他是在这个位置，来你转给张医师看。哦。他是在这里，那怎么用力呢？好，老师，就是牛皮癣嘛，最开始哈、原来很大，原来是这面，你看这个地方已经好了，这发黑有点，但已经好了。嗯、好。啊，如果是牛皮癣。就整个面积了啊，所以哈、哦，你看哦，我这样直接就面积就变大了。牛皮癣一般是整片的嘛，到这里来，对，原来是整个啊，那这个好处理啊，这个牛皮癣比硬结肿块，我认为应该会不用到那么深层。好，你看哈、哦，那个大量一点。那涂整个牛皮癣最好就是整片了，就不用再管那个痛不痛点了。这样会不会不舒服？不会，不会哈、哦。也是到这里。处理牛皮癣唯一一点就是要把热搓到它干掉，然后热要渗透进去。这样。热，已经很热了。已经有热。哦，好。确实是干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哈、哦，差不多也干了。那如果你有用力，大概热已经开始进去了。这样子干。那干了哈、哦，这些姜粉，我说最后一个步骤，就是把它搓下来，这样搓。很舒服的，不要用太大力，等于舒缓了。啊，这样算一遍，这样舒服。舒服。好。那老师，我自己在处理的时候，就是我要用这个算。大面积这样搓是吧？对对对，也不要再管那个。嗯。如果，但是你那里有一个痛点，我是建议到那里的时候稍微用力，再把它加强，好不好？好。就是差不多，好像在这。好啊，其他你没有痛点就不管，就直接处理牛皮癣。啊，大力进去之后，你现在那个热有渗透进去吗？对，现在有渗透进去。今天谢谢老师分享姜粉泥的妙用，还有两位的案例非常精彩。那也谢谢老师示范姜粉泥。按推的正确方法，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，谢谢，谢谢老师，谢谢大家。